第十四题，一笔型电脑的输入规格为20伏特 2.5 安培50瓦，现将该电脑连接电源进行充电30分钟，则电源对该电脑输入了多少千焦耳的能量？我们知道公式是 P 等于 T 分之一，所以1就等于 P 乘以 T， 但这个 T 量呢要以秒做单位。现在我们有50瓦，然后呢进行了30分钟，1分钟有60秒，所以就是5乘以3乘以6乘以1000。为什么这里要放个1000呢？因为这里写的是千焦耳，我们乘出来的是焦耳，所以我们拉出个1000，然后到时候可以直接容易换成千焦耳。那么5×6=30，然后乘以3乘以千焦耳，所以90千焦耳。所以我们就知道我们的能量呢是90千焦耳。所以第14题问我们说，则电源对该电脑输入了多少千焦耳的能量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 90。